拉环，还可以靠进去。恭喜你，这次我也确定了，确定保特瓶盖。刚刚我跟王先生都拿去对分了。对，过你。重点是现在听到的话，不能拉不过来，今天很困，我才跟你订婚，真的是还没订婚，真的拖很久了。你可以求婚，跟你求婚真的很不好意思，可是我是非常有诚心诚意的，然后今天邀请到小 S 还有我的哥们，真的很感谢他们配合，就这戏算很 low， 但都是我讲的，不能怪他们。对，所以，反正因为我们层级应该会高一点。反正最重要的就是，好，那下次。那听一下。当然是真的啊。直转，直转。听一下，听一下。听一下。听一下，听一下。听嘴巴，听嘴巴。快一点啊！大家年轻人，听一下。